现在我手里拿到一条刚刚拿到的最新消息，记者从中国海上搜救中心获悉，马来西亚从越南国家搜救中心获悉，越南国家搜救中心已经派出了2架搜救飞机前往马航飞机可能所在的区域。所以接下来最新的相关情况呢，我再来连线一下在中国海上搜救中心的我的另外一位同事王小杰。小杰你好。主持人你好。现在搜救呢，恐怕就是在紧急迫降消息传来之后，大家最为关注的，因为每分每秒都意味着那些个生命可能重新回到我们的身边。所以现在关于搜救，你有一些掌握的什么最新的行动的动向和计划吗？是这样的啊，我现在在这个中国海上搜救中心所了解到的呢，是我们这个地方的工作人员一直是通过电话和邮件呢，是同越南的这个国家搜救中心在保持着联系。那么刚刚呢，从越南搜救中心国家搜救中心给我们反馈过来的消息是，现在越南方面已经有2架搜救飞机是前往这个飞机可能所在这个区域进行搜救，但是现在飞机的这个具体的经纬度还没有就是完全的获知，所以还在进一步的核实的消息的过程当中。那么同时呢，现在是越南和中国都已经对我们境内的所有的这个船只或者是划警船发布这个航行警告，然后也提醒他们就是注意到自己航行区域内的这种情况呢，如果有发现有异常，也第一时间的向相关的部门汇报。那么同时现在呢，交通运输部也是从今天上午就启动了1级的应急响应预案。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啊，交通运输部的部长杨传堂呢，正在和就是交通运输部的各个负责部门的这些负责人在进行这种紧急的协商，他们对于就是这个我们这架飞机上面的后续的情况呢，在进行一个就是具体的追踪。那么有最新的情况呢，我们也会在第一时间的进行连线。小杰还有一个问题啊，因为这个搜救行动呢，可能也涉及到2个甚至是3个国家之间的这样的合作哈。作为那样一个特殊的海域，现在有没有在合作机制方面有一些紧急措施的一些应对，或者是一些计划安排所透露出来的消息？是这样的，就是我们现在交通运输部的这个紧急的应急磋商会议呢，就是刚刚交通运输部的一位副部长刚刚从外交部开会回来，所以他们现在呢正在进行协调我国的海事以及各个部门，他们在进行这种联络。具体的情况呢，等这个会议结束之后，我第一时间了解到消息，也会向大家进行通报。好的，直播平台随时打开，我们等待。